你怎么样让你的生活复杂的生活，最后不是回归，最后成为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道理，让你来接受，让你去思考。我觉得它一定会有诗意产生，因为诗意很纯洁，很干净，而且所有年代的诗意它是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，它的那种感觉是一样的，就是内容是一样的，可能内容不一样，就是说它的这种对人的这种滋润，对心灵的这种营养，这种作用是一样的。所以我觉得诗意哪里都有。我觉得最关键的是你对诗意还有所期待，你不放弃。当然你可能永远不会谈这个问题，你不会再跟任何人谈什么叫诗意，你也不会跟自己谈什么叫诗意。但是在你晚上睡觉，你闭上眼睛没有睡着之前，可能你想的全都是诗意。那诗意还是存在，那你只要你对诗意有所期待，那你带着一个很敏感观察和善良的心，你一定会发现这个东西这个事情很有意思，我可以让它变得更有意思一些。那这是自己跟自己的一个回报，你自己再创造一个诗意给自己一个回报，一个安慰，一个快乐。我觉得诗意就是一个个人的事情，就像爱一样，你爱一个人也是自己的事情。你要诗意吗？那你就去找吧，你有，你去创造吧，你肯定会有。不是你刚才讲那个晚上睡不着的时候去那个想的那个就是诗意，那么你举个例子就说一下。没有，我说比如说，我就说诗意它无所不在，你什么时候都能，别他对我笑我就说不下去了。王朔，简单生活，您说的简单是什么意思？简单，简单，我觉得比如说，因为我觉得我的生活特别复杂，我觉得我曾经觉得自己特别不幸，为什么给我那么多复杂的东西，让我没有办法消化，让我很难受，要离开，总是要离开，因为它的复杂我没有办法搞懂。其实每个人都是很简单的，最早的时候，那最后你必须没办法，你必须要把这些东西你吃下去，你要把所有的这种垃圾、这种恐惧、这种所有的疑惑，你必须要吃下去。那在你把它吃下去的这个过程里，所谓的吃其实就是去想、去感觉、去思考。当然这很慢，这不是你一天两天你就可以想通的。那在这个过程里边，生活会回归到一个很简单的东西，就是你要什么，你真的是要什么，你确定吗？你要什么？那我觉得这种简单到最后，也不是最后，在你开始认为你的生活在一点点简单起来的时候，你已经有力量了。那这个时候生活就会有诗意，因为诗意需要简单，需要特别纯洁的心灵，特别简单的感官，特别清洁，才能够去感受到诗意。如果有诗意的话，一定是这种诗意，而不是说我情人节我送给你3朵玫瑰花，我爱你，这是诗意。这可能也是诗意，但不一定。比如说，我觉得妈，佳佳乖嘛，挺听话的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这都挺好的，可能我明天就回去，但是现在也说不好。反正您就别操心了啊。行，那好吧，那我挂了啊。
备要走吗？没有。我是看那些作家，他们都走了吧？我还有点事儿。你那合同签了吗？还没有。那怎么着？整理东西了。出去转转。好吧。那我在大堂等你。不喝点啤酒吗？待会儿吧。你挺能喝的。原来就不行，现在做生意没办法，应酬的事情太多。碰到要让你喝酒的，你一点都不会，买卖就谈不成了嘛。你吃啊，怎么不吃呢？我想跟你说话，因为我们俩有多少年没在一起这样吃饭了？6年了吧？93年吧。93年你毕业的时候，93年嘛，我记得你是93年毕业的。别光跟我说话了，吃啊。哎呀，你小心你的袖子，好，还那么邋遢。是。那你现在为什么不当老师了？其实我很喜欢当老师这个职业，但你说结了婚了，然后有孩子了，就是现在我想，可能很多人这种做买卖、做生意啊，就有很多像我这样的，没办法，孩子一出生，那这么多事情。他一张嘴跟你要的东西，他要喜欢的，那都要花钱嘛。因为我要还是在系里上课的话，
一个月就挣点钱，肯定不够。男人嘛，那怎么办嘛？那总要负起这种责任来了。那你现在自己还写东西吗？不会再写了，没有兴趣。现在我做的工作就是帮助别人在写的人，我帮他们去联系啊，怎么把它印成册子啊、出集子啊，在做的这些工作。但是现在写的东西都是一些不像原来了，我觉得很没有意思的那种。不像原来的美好。